人太多拍不到好看的画面怎么办？什么都看不到，看到大家说好就一起喊好就行了。我现在要寻找一个目标，我要看看哪个人比较面善啊，还拿着大疆遥控器。在这个广场上面，现在最少有6台无人机。我们现在就不拍人了啊，我们现在来找老法师。简单说一下我的个人心得啊，怎么找老法师啊？首先肯定不能在人多的地方站着，对吧？那它大概率是要在可视距范围内起飞。哎呀，我现在想出去也不好出呀。让我们一起寻找我们的老法师。当别人都在死磕、挤破头皮想要进去拍的时候，我们直接另辟蹊径，去寻找到此次拍摄活动当中的特种兵。啊，这个飞机是您的是吧？这个啊，那个灯亮着的。这个就这个。下面那个白灯。哦。你给它关掉呗。关掉。啊，你不知道怎么关吗？这位大姐可能把我当成管理人员。对，我就一点白跟跑不赢，我只有飞呀。这是 Mavic 3是吧？3S。啊，3S。不用拍这个。过曝了。过曝了。很闹热嘎，这个。我们从四川来的。我帮您调一下画面吧。有的。您帮我拿着这个。可以。因为我这个还不是很。ISO 调最低，快门你拍的是普通的，应该要拍这个。我开的普通档。拍低漏。你帮我飞，飞得好。有了。啊。我可以飞到那个广场那，要飞到那个主舞台那里。是看电够不够，因为我这个飞了很久了。有点够了。就飞个全景。有的。因为我之前就是做这个。你之前做这个的？我以为你穿警服，不是警察吧？不是，我这个是骑行服，我骑摩托车过来的。哦，吓我一跳。我这上面太多无人机了，首先要注意安全。你以前玩无人机了？我之前考过大疆的证。我花3000块钱考了个证。需要考证吗？无人机新规政策没出之前，那个用来报备还是有用的。我们这个实名制，然后是像这个有对，你只要报备，就没考证。这边拿了一个合格证的，拿了一个大疆合格证，那个合格证，它自动返回。接到，不慢，有草不下草，我把它接到。没事的，你用手接有风险的。我能加一下微信吗？可以，你想要视频啊？对，我想发我那个自媒体。我刚从那个龙江县骑过来。骑自行车？摩托车，我在龙江县追了3天莺歌了。您是一个人过来的吗？一家人。对，可以发原视频。好嘞，谢谢。又锁定一个飞手，这个你录了吗？你录了吗？我刚才录了。您有抖音吗？我有抖音。等会儿我关注一下你。我一般不往抖音发。你不发是吧？那你拍这些素材是干嘛？就是记录一下生活，然后发到朋友圈。那你这有点奢侈。先看一下飞机吧，这边飞机有点多，注意一下。是。我河南洛阳人，然后骑摩托车从上海骑过来的。我是东北那边的。我开车。我本来是想来普宁录一期自媒体，但是我发现根本录不到，所以我就换思路了。我能不能小飞一段？我之前考过证的。我把这段录完。好。你录着，我以为你没录呢。要去哪？有可能去福建长乐呢，因为那边还有油省。是。因为我妈妈比较喜欢。你自驾带着你妈妈过来？不，我们全家都，爸爸妈妈还有我有妹妹，然后老大。路上开车慢一点。也算很巧合。是。路上遇到都是缘分，然后祝你玩得愉快。你也是。拜拜。拜拜。